大家好，我们是来自台中一中的核弹队。我今天扮演的是发表者的角色，我是翁逸舒。大家好，我是来自台中一中的李瑞博，然后今天我是扮演一个答复者的角色。大家好，我是来自台中一中的蔡新华，我今天是要扮演提问者的角色。大家好，我是来自明道中学的窦佐君，我今天扮演的是发表者，谢谢。大家好，我是来自明道中学的尤逸欣，然后我在这边是扮演提问者的角色。大家好，我是林冠宇，我来自明道中学，我今天担任答复者的角色。好，我们现在请同队开始进行发表。我们的题目是水资源地图。水，水是生，水是生命之源，它不仅孕育了地球上最早的生命，最后形成了人类文明。我们每天喝水，用水来洗净、烹调食物。如果没有水，不仅我们的文明世界将立即停摆，就连最基本的生命现象都无法持续。它就是如此寻常但又奇迹般的物质。但时至今日，我们的水资源却面临着枯竭的危机。它的原因并不是因为总水量的减少，而是因为过度的需求。如今人类的用水量已经是1950年代的3倍。你相信吗？如今世界上平均每人每天可以用掉1700公升的水。不过，就算你每天泡澡甚至游泳，根本不可能直接用掉这么多的水。其实啊，这1700公升当中，大部分都是间接消耗的。间接消耗的意思就是，在我们平常吃的食物和日常用品当中，在制造过程所用的水。而其中又以肉类、3C 产品和汽车等的用水量特别大。所以啊，我们可以说，因为现代化的便利的生活方式，使我们增加了用水的需求。而也因为世界上有越来越多人钟爱这种生活方式，使得水资源一步一步濒临枯竭的危机。虽然世界的总水量并未减少，但是许多地区的用水压力却日益增加。除了人口的增长和经济的发达以外，地方上的水源也极有可能因为环境的变迁和人为的破坏而减少。在环境变迁方面，全球气温的上升会影响整个水循环，进而影响各地的气候。以青藏高原为例，它是亚洲7条大河的源头，每年的春季融雪是大河的主要水源。但是如今科学家却发现，高原上的冰河正以每年7%的速率在消退中。预计到了2060年夏天，恒河将减少1/3的水量，可能会造成5亿人因此而食物短缺。另一方面，全球也有15亿人是靠着地下水生活，但是大部分的地区都是毫无顾忌的超抽地下水，使用量远远超过雨水的补充量。可怕的是，当我们长期超抽，将会造成难以挽回的地层下陷和海水入侵等危机。所以说啊，如何有效控管地下水，也将成为世界各国的重要课题。所以我们可以说，随着需求的上升和地区上供水的减少，使得水资源在世界上将越来越备受重视。它甚至被形容是21世纪最重要的资源之一。照理来说，世界上万物应该共享这份珍贵的自然之宝，但是世界各地对于水的分配却极不公平。除了本来世界各地降量就分配不均以外，其实啊，同一地区不同阶层的人民对于水的取得难易也有差异。根据统计，贫穷居民购买水的价格居然是富裕人家的好几倍。哎，怎么会这样呢？其实啊，在许多贫穷地区，包括大都市旁的贫民窟，他们都没有所谓的供水和卫生设备。也就是说，他们必须向商人用比自来水贵上10倍甚至100倍的价格来购买水源，而且这些水源通常品质都无法获得保障。更糟糕的是，在这种脏乱的环境当中，特别容易引发传染病的爆发，造成这些贫困阶级更没有力量去突破当前的困境。你可能会问，那为什么自来水迟迟没办法到达这些地区呢？其实答案很可悲，因为
自来水管的装设需要耗费高额成本，而成本需要反映在水费上。但是你想想看，对这些居民来说，谁负担得起这些费用呢？而且当地政府大多是贫民区为非法居民，所以说在施政的政绩和数学呈现上都自动把他们忽略在外，很少会去关心他们的安危。那么难道身处富裕地区的我们必须舍弃当前的生活方式才能改善眼前的供水危机吗？其实啊，我们只要能有效地控管水资源并且公平分配，我们是有足够的水来让世界上每个人享用的。也就是说，我们必须减少水的浪费，增加水的使用效率。举例来说，我们在输送水的过程其实是有很多瑕疵的，例如像大都市之间的自来水管其实都有裂缝，但是政府官员却时常忽略这种潜在的危机，于是大量的水源就在这种疏忽中一点一滴的流失，难道不可行吗？还有，我们全市的水资源有70%是用在农业上面，但是这当中却有很大一部分根本没有被植物吸收，所以说我们应该改善我们当前的灌溉系统，减少直接把水喷洒在空中的灌溉方式，而利用像滴灌等方法来利用每一滴水的价值。虽然我们现在还没有办法让那些拥有自来水的用户去帮助那些贫困居民负担自来水管的装设费用，但是值得庆幸的是，在世界各国之间，对于水资源这个议题呀，还是合作多于冲突。是的，我们唯有以合作的方式，我们才能够真正的共享这个资源，真正的利人利己，进而创造出和平的契机。我的演讲到此结束，谢谢大家。好，非常谢谢红队的发表，请白队进行提问。我这边想要提出三个问题，就是你在一开始中间有一段说到3C产品和汽车方面的产品会大量用到水，然后你可不可以讲到就是后面间接的关系到底是什么？然后还有比较后半部提到的阶层问题，阶层问题显然不是一个就是短时间内能解决问题，那如果短时间内我们有没有什么替代方案呢？还有第三个问题就是你最后提到贫民区还有公用水的地方，那你觉得有什么方法可以改善贫民区或者是其他辅导贫民区的一些措施？然后我提问到这边，谢谢。请红队进行答复。好，谢谢刚刚你提出的三个问题，那现在我开始进行我的答复。那我就先针对第一个问题来做讨论。目前就是3C产品像是电脑这些很多手机产品，他们制造过程中都必须消耗大量的水，那像这些水的来源有些是目前这些产品很多都是从代工国家，比如说很多东南亚还有一些中国一些代工国家他们所生产出来的产品，那他们的水源很多都是来自于他们山区上游的一些水库拦截下来的水，那这些水拿来制造这些产品之后，这些产品很多销售都是销售到一些欧美地区一些比较现代化的国家，他们使用量反而是更高的，那像这种就是会影响到本来生产代工国家他们的整体利益，因为水源是从他们国家开发出来然后再运送相对到一些欧美国家的使用。那还有刚刚针对到第二个问题就是阶层的问题，那水资源的使用本来就是各个地区有各个不同的用水的情况，然后每个地区的气候条件降雨量都不一样，那这个时候应该先撇开说到底谁用多少水谁用多少水的问题，应该先就是针对整个大环境去做评估，因为水资源的问题不是一个国家一个城市的问题，是整个区域的问题，它整个区域的使用都会互相的影响，所以应该派出一些环境学者一些专家学者可以到当地进行采集，看看当地他们的这个饮水他们的灌溉农业情形是什么样的状况，然后再进行评估来去适当的辅导，包括一些可能产业的一个转型都可以进行辅导。那刚刚还有你们提到最后一个问题就是关于比较
贫困地区的用水问题。那这个时候应该就是政府应该要出来主持说，看可不可以就是成立一些基金会，或者是联合一些自来水公司，包括是政府的，还有一些民营机构的一些私人的团体，那可以在当地设立一个这个水资源的供水厂。那设立供水厂就也可以也要设立这个污水处理厂，让供水和污水中间的循环流动是可以互相流通，让水资源可以保存在当地，而不是说有供水但是没有污水的处理，应该是供水和污水的处理两个一起合并做处理之后，当地的水循环才可以被有效的利用。那也可以辅导当地的一些贫困地区的农民进行一些，比如说一些农产品的一些转型，就是发展出当地适合用水量的一些农作物。谢谢。好，非常谢谢红队的回答。我们接下来要请白队发表。哦，大家好，我是今年教授队的发表者，我是豆主君。这杯干净的水，有多少人喝不到？有3亿人每天过着极度缺乏水资源的生活，9亿人没有干净的饮用水可喝，25亿人没有干净的卫生设施可用。其实，供水的问题不在于供水量的减少，因为我们的河流、湖泊等淡水一直维持在12500立方公里。而其实我们的用水量只占它的1/3，其实缺水问题是因为下雨的地方和缺水的地方搭配不起来。贫富差距也是一个严重的问题，因为有钱的人当然可以任意挥霍，但是穷人却只能，穷人没有自来水，可能就要从很远的地方去取水，当然他们就没有这个，他们连喝的水都不够了，就没有能力去顾及他们的卫生。看到他们的生活，我们一天可以看到他们生活，你认为我们一天到底用了多少水？我们吃的喝的大概5公升吧，加上洗手洗东西大概10公升，再冲个马桶应该有15公升吧。那我们一天用的用水量就是15公升吗？错，再加2个0还差不多。其实我们一天的用水量是1700公升。很多人可能会问，怎么可能这么多？其实我们很多的用水是因为是由间接的方式被消耗掉的，农业就占最大宗。我们每摄取1卡路里的食物，就消耗掉1公升的水，而一天正常饮食就需要消耗掉3000公升。再接下来就是工业，工业用水占全球淡水总用量的20%，而在某些高收入的国家，它也可能高达70%。在赛场有人打高尔夫吗？
那我可能就要告诉你一件事实，你每打一场高尔夫就需要消耗掉8000公升的水，这相当于在贫困地区300人一天的用水总量。由此我们可以知道，我们每天有水可以用，有水可以喝，是多么幸福的一件事。而贫困地区他们的问题不只在于水资源缺乏，更在于水质。因为在缺乏卫生设施的贫困地区，水质容易水质不佳，容易造成传染病及寄生虫的滋生，而导致其中最严重的就是疟疾，它每年约造成100万人死亡。而血吸虫、丝虫病等也是会造成可怕疾病甚至死亡。你认为只有贫困地区不干净的水只存在于贫困地区吗？其实你家旁边的小河可能就已经被污染了。我们90%的排泄物废水和70%的工业用水都未经处理就排放到河道中，但是抱歉，我准备的不是很周全，谢谢大家。现在请红队进行提问。大家好，我是河南队的提问者，那我想请问一下两个问题。第一个是刚刚报告中有提到说有三亿人喝不到干净的水，那你们觉得什么样才是解决的办法呢？那第二个问题是刚刚你们有提到就是世界上的水资源是供给量少于需求量的概念，那请问一下台湾有这个问题吗？那如果有的话，请针对现在的状况说明并且提出解决的看法，如果没有的话也请说明目前水资源的现况，谢谢。请白队进行答复。不好意思，可以请你们再重复一次第一个问题吗？就是你们刚刚报告中有提到说有3亿的人喝不到干净的水，那请问一下，你们觉得解决的办法是什么？谢谢。谢谢你刚刚再重复一次的话。好，世界上有3亿的人无法喝到干净的水，因为在那些地方有一些是贫民区的地方，它无法使用到我们所使用的自来水。因为我们的自来水是经过净化之后的，因此我们的政府必须对那些贫民区做出适当的政策，并且安排一些自来水的水管到他们那些地方去，
因为这样才，不然就是我们可能会做一些国民住宅的方案，这样才有可能让每个人都使用到干净的水，才不会造成这样的情况。然后第二个问题，台湾的水是那个供过于求，目前的状况是供过于求的，因为台湾面处这个地方，每一年下的雨量都是非常的惊人，但是因为我们的河川上面有非常多的水库，所以我们储存的量应该都可以足够我们所使用，但是如果在旱季的时候，我们的缺水，我们还是会实施限水的状况。但是在限水过后一瞬间，大概没几天之后，因为台湾是一个常常下雨的地方，所以我们的水马上就补充了过来。所以我认为台湾目前的状况是供过。现在请评审准备举牌。当我说请举牌的时候，一起举牌。好，评审请举牌。恭喜红队赢下。好，我们谢谢核弹队以及教授说的对。